而仓库的位置正是当年祠堂所在。信一不顾村民反对，拆了祠堂，盖了仓库。仓库盖好第3年，美莎和绢带就吊死在这里，全身变成了蜘蛛住的窝。3年后，又发生根岸被勒死的惨剧。根岸死时手脚缠绕住控制木偶的细线，就像被蜘蛛丝缠住一样。罗伯、小兰和柯南从墓地回来，得知信一被杀。罗伯借出相机让平次拍照取证。罗伯的相机是3年前来日本时买的，当时他遭遇砂石崩落受伤，被美莎带回家照顾。美莎曾用罗马字在纸上与他交流，两人相处得很好。荷叶在仓库前捡到一颗白色的小珠子，像是 BB 弹。后来荷叶在仓库1楼被人用细线吊起来，平次赶到将他救下。凶手中途停手，是因为听到了平次的脚步声，说明当时凶手还在仓库里，但仓库入口有人看守，气窗太小，